为我在干活，我老婆我操，很多问题是吧？他得回答。我知道了。这个钣金我拉了，像和这个拉手啊，作为一个积木来说的话是拆不下来的。这一个螺丝。无腻的修复你要刚入手。合金配合槽没这个会员哈，这会员。好用吗？干膜的话，不能搞出来。我看我现在。赶紧的，把硬的就好了，不用搞，不用搞伤害。